你知道吗？每年呢，这关税局呢都会培育一些弃毒犬。不过呢，总有一些狗狗因为太活泼了，不适训。现在呢，这财政部今天就把这些比较活泼、没办法当弃毒犬工作的拉布拉多狗狗公开标售，起标价呢450块钱，最后有2只狗狗都以1万多块得标。好可爱啊！可爱的拉布拉多活泼乱跳，玩成一团，一刻也歇不下来。停不下来哈。那个开心的时候会摇着布娃娃，还会跳到训练人员身上撒娇。这些原本可爱的狗狗都是要当海关的弃毒犬，不过却因为没有通过训练，对弃毒的游戏比较没有兴趣。因此，关税总局决定把这些可爱又健康的拉拉公开拍卖，变成一般家庭的宠物犬，一体标450元，要帮拉拉们找到适合的家。经过标售，结果出炉了。这一次的话，海关要是10100元整。有2只拉拉以11100元卖出，另外1只则是3000多块。能够买到可爱的拉拉，买主都很开心。哦，太 lucky 了，我觉得真的是意想不到，尤其是接下来可爱的拉拉要各自奔向幸福的家，不用做弃毒工作，可以继续享受奔驰乐趣。记者台北台中综合报道。